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台伦。好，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先来介绍特别来宾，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德州州立大学政治系副教授翁履中，你们好，大家好。好，前立委李胜峰，主持人好，大家好。好，我们首先要来看什么呢？当然就是国际上最关注的南韩总统尹锡悦哦，因为他已经遭到逮捕。其实他在这个拘留所这边一个晚上之后，现在呢，其实他应该是在遭到这个再次的讯问哦。好，我们先看到前一天，因为这个警方在凌晨4点多，这是当地南韩时间4点多，就已经层层的进入到了尹锡悦的官邸哦。所以我们现在看到有更多细节哦，包含出动的是1000名警察，动用钢丝钳还有梯子来越过。好，我们看到这个画面，就是他在官邸的入口处的钢丝网被警方剪断。好，接下来我们要带大家来看这个画面哦，可以看到就是调查人员利用了梯子爬过了巴士，前往总统尹锡悦官邸的入口哦，这个是比较特别而且比较新的画面。好，但是我们知道尹锡悦为什么会有这个官司缠身呢？因为他在去年12月3号短暂的宣布戒严，43天之后成为这个南韩第1名被捕的在位总统。那在这个被逮捕之后，他就送到了看守所来过夜哦。那过夜的时间呢，这个他其实在过夜之前被讯问了大概10个多小时的调查，他通通什么话都不说，所以行使缄默权，那不回答任何问题，拒绝侦讯过程录影，而且也向首尔中央地方的法院提出了居留合法性的审查申请哦。看得出来，他一直在对法律这边做攻防，毕竟他自己很懂法。好，那他也以健康为由，原本16号上午，就是今天上午要再向尹锡悦来问话，但是尹锡悦就以健康的情况来进行推迟，所以改在这个南韩时间的下午2点，台湾是下午1点之后来这个进行这个讨论。好，但是尹锡悦这边可能还是会继续保持沉默。那目前还没有最新的状况，我们会随时如果在这一节有的话，会带大家来掌握。好，但我们也看到现在尹锡悦被捕，他的夫人金建熙其实争议也很多，会不会在劫难逃啊？我们看到哦，其实南韩的戒严调查报告就有提到说，尹锡悦有讲到可以开枪抓人，而且对媒体断水断电，还有国会这里哦，好，就有尹锡悦的一段话说，还进不去吗？是在做什么？把门敲碎，进去里面把人拉出来，就算开枪也好，把门弄碎，然后去拉人，这是调查报告里头说他有讲过的话。好，但问题是这个尹锡悦进到了这个公调处，现在金建熙的心情如何呢？结果他被人拍到说，其实好像也没有特别的不开心，因为他在这个被拍到说他在花园里面遛狗啦。好，似乎看起来还蛮淡定的但是我们有看到说有大批的反对跟支持尹锡悦的民众，当时也有在现场，那也有反对尹锡悦的人提出说，你不是只要逮捕尹锡悦啊，金建熙有问题啊，也要立即逮捕金建熙哦。但因为金建熙确实在这个部分争议很多，那甚至也有传出说他曾经向知名的导演朴赞郁提说，要拍一部我的电影吗？好，就是说待在官邸的女士指金建熙就曾问过他，拍一部以我为主角的电影如何呢？哇，似乎看起来他真的对自己很有自信哦。好，韩国现在余波荡漾，现在尹锡悦被捕之后，支持跟反对弹劾的阵营，从总统官邸前一路较量到公调处的门外，对戒严事件的认知有很大的差距。好，但是朝鲜日报的社论也说，现在戒严其实政治的势力已经从党派变到了朝野之争哦，这是扩大成敌对跟暴力的恶性循环，冲突在全国各地上演，会分出这个你死我活之后，大家才会告终。所以这对南韩来说，并不是一件好事哦。况且你看哈，韩国戒严后来不是又发生一个空难，其实他们的失业率也是3年多来的最高水平。韩国12月失业率从2.7%升到3.7%，也是2021年6月以来的最高。那当然就业人数也比往年同期减少了5.2万人，是2021年2月以来首次的萎缩。所以这个现在又有司法争议，总统也不在位，都是代理的总统。然后呢，再加上这个有空难，又有失业率，经济情况也不好，所以
这个韩国企业因为他们比较重财团嘛，好，这个围绕在美国关系的改善其实有14%认为其实跟美国关系认为要改善，那恶化的则是有40%所以显出说3个国家中其实是最为悲观的预期他们分别是跟中国、日本跟韩国的企业来进行对美的关系调查。好，但是问题就在美国现在没有在管他一定说日本跟韩国都是要拉紧紧，我们要同盟嘛。所以在尹锡悦被捕之后，白宫就称赞赞赏南韩有依据宪法来行事。那甚至美国同一天也重申对南韩人民的坚定支持，表示赞赏南韩依据宪法行事的作为。那当然，这个英国跟日本警戒岛屿也有军演启动，向他们防长会晤，重申印太承诺，以及英国的国防大臣希利也跟日本的防卫大臣来伦敦会面，那讨论强化双边的防卫的合作。那当然是要反制北韩的挑衅嘛，所以美日韩今年首度要举行空中联演 B1B 轰炸机也会出动所以你可以看到他们很努力的在强化3方的军事合作。好，我们首先要问亮哥，现在南韩的情势发展，哇，真的很乱。尹锡悦这个是国会通过的特别检察官对他做侦讯嘛，那依法侦讯只能够有48个小时那因为侦讯呢，特别检察官他手上一定有证据嘛。据我了解，他是有这么一大本，有200多页的问题要问他了他当然不回答因为你回答他的证据就越来越多所以他是检察总长出身所以他就行使缄默权。为什么呢？因为2天之后，48小时之后他就 free 了，他要去出席宪法法庭。因为现在是有2个同时在进行嘛，宪法法庭从14号开始那要连续开5庭，那尹锡悦说他会去那因为那个审判官是尹锡悦任命的大法官所以他去那边比较有把握啦。不是因为那个不是调查庭，那个是他要听你讲，然后他们要做证，要做审判就跟我们那个法院一样那特别检察官这边是要调查很多细节要跟你核实那个你空间比较少啦，就好像你面对北检跟面对北院一样那尹锡悦当然要去北院有点类似这样。那尹锡悦唯一最后一招就是他要在宪法法庭做一个演说嘛，那最后投票，只要有1个人没通过，他就没过。因为韩国有9个名额嘛，可是现任只有6个，那2/3一定要6个，要全票，所以他就在寄望了，只要有1票反对，他就过关。那当然，目前韩国真的很麻烦就是说，真的有人敢说弹劾没过那我看这个左翼的群众那个抗议的力道也会非常大了所以坦白讲，这是两难而且这是涉嫌内乱罪形成的戒严，而且有那么多证人都说，你根本就有黑名单干嘛干嘛的。其实有一些证词对尹锡悦蛮不利的啦，说他密谋什么的，之类的，或者是说你并没有经过合法的程序，那个做出戒严的决定嘛等等的所以我认为。这个我是用比较理性的角度分析了不过韩国这个国家有时候会出乎你的意料之外这个比较理性是弹劾应该会过了那接下来新任的总统可能会对尹锡悦进行特赦就因为涉嫌内乱罪很重的不是无期徒刑就死刑那很重的那韩国历史上对全斗焕也特赦所以我认为。特赦的空间还是存在了就说就到此为止了。那接下来就反正就改选总统嘛。你弹劾决策做出来之后，在2个月内要改选可是这个就很麻烦因为那个宪法法庭理论上他审完之后可以6个月内宣布，所以他如果拖久了那坦白说，川普上来这一波。韩国就没有办法在第一时间做有效的反应了，这其实对国家很伤
因为大家都知道，川普那个前3个月政策一定一堆嘛，啊，那不管是日本啊、台湾啊，很多地方都一定会提出一些回应嘛。那你韩国就有点好像家里没大人这种感觉，现在有点真空的状态。所以有人就认为韩国今年的经济成长可能会跌破2%，因为你会受到连累了，那很多重大决定做不出来，啊，那可是这没有办法，因为程序在走嘛，除非这个宪法法庭在很短的时间做出判决，然后赶快改选，那产生新的领导啊，然后让政局可以迅速稳定下来，这样。对，南韩的这个对立实在是非常的重哦。这顺风委员，这样子啊，这个问题啊，从几个角度来看，都很值得我们来思考啊。那首先呢，这宪法法庭是政治裁决，就是你这个总统能不能干得下去。公调处啊，这是法律裁决，对，说你有没有犯罪。那照道理讲，所有，因为他现在虽然是被弹劾，法律上他还是总统，只是不能行使职权而已。那么全世界大概所有的国家对总统都有免诉权，就是。可是这一次呢，为什么这个里面有争议的？因为这免诉权里面，人家说不是哦，你涉及内容外案，那么基本上免诉权是不包含内容外案。那他内容外案就是现在透露了很多的证据，说你那一天哪里是宣布戒严，你简直是搞政变嘛。他那个已经不是戒严，是我发布了戒严之后，然后我再宣布我的很多的做法，这才是戒严的做法。他不是，他是借着宣布戒严之名，把国会干掉。把要抓的人抓，甚至还有基本该变的人也要变掉啊！那这个东西已经不是一般的戒严，所以为什么会被起诉？可是呢，不是为什么会被调查？那现在这一个问题来，大家呢就来吵，这就是韩国将来势必分裂的原因啊！第一个会吵的事情，尹锡悦说，我宣布戒严是为了捍卫宪政体制，那现在呢说我们要抓你，也是为了要捍卫宪政体制。好，你们听了好像都很熟悉啊，跟台湾很多话都很熟悉啊。不是啊，都每一个人都有一个冠冕堂皇的。第二个就是宪法法庭现在呢，6个法官就是刚才大家所提的，一个不够，大概就过不了了。那这个问题可能跟整个社会的感觉是不太一样的。好了，所以够也好，不够也好，它势必是分裂的。然后呢，追诉也好，不追诉也好。在法律的认知上也是分裂的，所以这个国家分裂对立啊，大概已经因为这个事情，就从此这一把刀割下去啊，会不会好啊？那台湾话讲说，以后啊，我那别婉转了，这个大概就是今天的韩国现在，而且可以预判它未来的命运了。那现在更麻烦的是什么事情？这美国跟韩国之间的关系。那比世界很多国家那个密切关系是不一样的，甚至国家的生存与否、安全与否跟美国是有绝对的一个相关。好了，从这样一个角度来看，现在正在空窗期，一个嘛在10天以后就要换人了，那一个呢还在那里撑着，那这个怎么办呢？照道理讲，这是韩国最应该要解决的韩美之间的关系，可是现在的总统跟谁谈呢？他那个总统是代理平汪啊，这是代理这不是代理平汪吗？我讲的代理平汪总统，那代理平汪总统现在在韩国一点发言权都没有啊，他唯一的任务就是说，我还有一个总统活在那里啊，那可是这一个影响的这么重大的事情，他都不能做了，所以韩国的这个问题，在我看起来就子弹会飞到什么时候？第二个会飞到哪里去？真的你我都不知道。那么韩国啊，这个比尹锡悦这么一搞啊，会搞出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啊？真的不知道。还有一个李在明，万一判刑有罪呢？就是谁敢说不会呢？这整个乱成一团啊。所以让子弹不是飞佛，让子弹不晓得乱飞，会飞到哪里去？好，所以台湾团结很重要，不能像韩国这样。好，但是因为韩国跟美国确实有个问题哦，就是协防。因为我有听到川普有讲过嘛，这个接下来我要收保护费啊，或什么什么，有讲一堆，或是我要
哇，这真的是让南韩很有状况。翁教授，南韩状况确实是非常多，尤其是这个尹锡悦的这个问题呢，其实两位老师都讲到了一个关键，这个关键就在于尹锡悦现在只能诉诸于所谓的政治解决，恐怕不管是用理性的或用法律战，事实上尹锡悦自己是法律人出身，大概也知道站不太住脚，他唯一的办法就是让南韩的社会继续对立，透过对立，尹锡悦才有可能至少在内部有一群人，也许30%，也许40%的保守派还会继续力挺他，也只有这样子才有可能造成两位老师刚刚也提到的，韩国的大法官里面呢，可能有1、2位动摇了，觉得外面有很大的保守派的势力在支撑尹锡悦，所以必须要给尹锡悦一些面子，这是尹锡悦唯一的期盼了。如果尹锡悦想要现在其实事实上尹锡悦也已经很难全身而退，因为在国内在内部的力量呢，支撑的力量很少，在外部呢，其实有很多人会说，哎呀，Elon Musk是不是站在保守派的立场，好像有一些蛛丝马迹？美国其实是蛮支持尹锡悦的。我们必须说，过去这一段时间，尹锡悦的任期之内，因为尹锡悦站的立场是非常的亲美，所以让很多人觉得，哦，尹锡悦是不是得到了美国的完全支持？可是我们也在美国的回应当中看到了非常现实的部分，就是美国的官方已经正式的表态什么呢？强调的是支持韩国根据宪法来行事，也就是美国回归到民主体制是我们支持的，我们不是支持哪一个个人。相信川普执政一样也会遇到同样的问题。至于说川普上台之后，马上下个礼拜川普上台之后，是不是会采取一些动作来支撑尹锡悦？其实相对来说，南韩越乱，其实对于美国想要介入，或者是美国想要重新的来思考怎么样跟南韩来进行交涉，甚至是刚刚两位老师也讲到了，现在的总统是代理平方啊，就是他自己也没有力量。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美国的川普其实很大的影响力来决定，你要不要得到我的支持？那你应该跟我更站在一起。他需不需要尹锡悦？他不需要尹锡悦啊。南韩的现在的任何一个未来想要长大位的政治人物，可能都必须在这个时候更加的跟美国靠近。所以我们说，尹锡悦事实上把南韩呢一个所谓的戒严令，让韩国的政治内部出现了混乱，同时对韩国的经济、对韩国的国际的地位，其实都带来很大的冲击。这也是刚刚一伦所说的，如果内部要混乱，就算是民主国家，恐怕呢，这基本上是自乱阵脚啊。虽然好像是有不同的意见，可是其实造成的冲击是非常大的。好，其实我个人认为这个南韩总统尹锡悦，他当初是说我们有点要抵制北韩嘛，所以发布这个戒严令。可他现在做的事情，我觉得反而可能让南韩是更混乱哦。好，我们接着还要来关注到的就是美国喽。美国这边其实也有一个地方很混乱哦，就是加州的洛杉矶。哇，这个野火烧不止哦，这个春风吹又生，野火的控制率是0哎。好，南加州有超过600万人现在面临了野火的威胁哦，因为还没有完全的扑灭。我们就看到这个史考特野火，它在爆发之后已经延烧了大约是2英亩的土地，出动直升机洒水，这火势还没有办法控制哦。那延烧的范围可能持续扩大。那 CNN 当然就有做一些分析哦，他们就发现说，草火的火势强度其实通常会低于森林大火，燃烧的时间短，但是蔓延的速度却是快很多，能迅速超出了消防资源的控制范围，可能也会延烧到比较靠近像是易燃野地的一个新建的住宅区，所以这个可能是因为这个状况，所以助长了火势。好，但是我们也要看到这张图，很特别，全部都是烧成一片废墟，只有这一个1977年出厂的兰福士韦根面包车，哇，它竟然没有被野火吞噬哎，所以连车主看到照片时都觉得真的是奇迹发生吼。好，那加州野火烧不停，保险公司赔得太惨了，这已经赔到200亿美金了吼。好，这个美国的野火保险损失是最高的金额，所以他们的股价也是大跌的。另外，我们看到这个是有一句成语，不叫做什么？什么趁火打劫？我觉得现在这个完全就是很多人就是趁火打劫。怎么样打劫？一个就是低价的掠夺受灾户的房产。好，现在有开发商就趁机向急需现金的受灾户，以低价来收购他们遭到毁损的房产。
那所以现在对不起，是加州的州长纽森就下令说，这掠夺的行为是违法的，只要抓到就会法办。好，但我们再看到的是帕利塞德的居民现在要起诉洛杉矶的水电局哦，那他们就说，其实他们对于这个火灾的准备是相当不足，才引发了这么大的灾难。但是这个洛杉矶水电局也说，这水库暂时被停用是为了满足饮用水的规范，而且供水的系统都有符合消防法规的要求。但是我觉得就是种种的环节导致了这一连串的错误。那现在洛杉矶野火其实因为它也有这个靠近这个 Hollywood 嘛，好，那因为奥斯卡这边有一个地方是在这个 Hollywood 这边举办的，那奥斯卡是不是会被取消呢？一度有传出而且大家很震惊啊，97年史上头一次要被取消了吗？不过后来这个主办方就说不会取消，还是会在3月2号来举办颁奖典礼，希望到时候就已经完全是 OK 的状态。好，但问题是现在这个中方很低调对这件事情，因为就有 NBC 的记者问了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说，这个洛杉矶野火怎么看呢？好，他是说我们对罹难者哀悼，对伤者表示慰问。好，就是这样子了，句号。好，没有正面的回应，也没有进行什么样特别的说法。就有人认为说，这中国好像蛮低调的，但是他们自己的领事馆驻洛杉矶的领事馆就有提醒侨胞一定要做好应急准备，要有安全防范的意识，确保人身的安全。好，其他也不多做评论，但口嫌体正直吧，可能有一些这个做法是比较直接的像是他们央视就直播这个加州野火狂烧，哇，一直直播，然后就有觉得说，好像比西藏的地震还要更重视所以就有分析说，这很明显就在唱衰美国嘛，这个美国就不爽，现在中国是有看戏的状态好，但我们也看到说，这个共和党的议员现在他们也是说，加州跟其他的民主执政州，如果想要获得了联邦援助的话，就必须为土地管理跟税制等不当的行为来做弥补。所以似乎看起来这个中国对于现在美国这民主党跟共和党的政争，可能是不想卷入所以就保持比较沉默，但是还是一直在直播。好，但我们看到加州州长纽森跟中国的关系比较好。那他在2023年的时候有曾经到中国来到比亚迪来试驾他们电动车。那这个2023年习近平有接见比尔盖茨嘛，所以现在中国政策是不是希望跟这个美国民间要来多多的进行交流？好，拜登哇，马上就要卸任了，1月20号就是川普的就职。他的演说讲到一句话，他说：“美国应该引领的是 AI， 不是看中国啦。”他说：“这个 AI 需要维护，必须确保 AI 是安全、值得信赖，应该由美国我们来引领 AI不是中国。”好，那中国大陆网友当然嘛，大家就是会在网络上看到，就觉得现在拜登只剩下一张嘴了只剩下嘴硬了，有种就别进晶片呐。好，那当然我们也看到现在川普的这个内阁人选，包含是国防部长候选人海格塞斯他也重申说，有鉴于北京快速的军事实力发展，五角大厦就要快速的努力加强印太地区的军事态势还有作战的能力那也包含是准中情局的局长雷克里夫也强调，要强化对中国的威胁关注要把它集中在中国，他认为这个是美国的最高国家安全威胁。那这个卢比欧就是准国务卿他则是说，中国借由压制、说谎、欺骗骇客入侵、窃取等等事情，然后获得了全球超大国的地位他说，我们一定要为他们让他们付出代价。好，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川普真的是对中很仇恨每一个内阁都是在讲中国。好，但是问题就在这个 TikTok 大家其实很喜欢用，但现在要关了嘛。好，那你不用 TikTok， 我用小红书好了，我用小红书我们来看看这段影片。While lurking on Red Note, I found out about this car, and America is like free and fair trade for everyone, capitalism. We can't sell this car because it's Chinese. They sell it in pink. It's like $15,000, which is affordable, so affordable. Look at the inside. It has so many good features too.
好，涌入小红书之后就发现，人家的电动车性价比 CP 值很高，所以又引起了这美国人的不满哦。好，现在这个美中的情况，我们先请教亮哥。这个洛杉矶的，它主要是下礼拜那个 Santa Ana 那个怪风要进来对，就不知道它会扫哪一个方向。对，就是从那个犹他州，然后内华达这样扫进来洛杉矶啊。所以连那个 UCLA 都撤校啊，因为那个风真的没有把握会吹哪一边啊，所以现在其实原来烧的那个部分大概都烧差不多了啦，没东西烧了，比如说 Eaton 啊 Palisade 大概都烧的差不多了，现在是说有新烧的部分，可是面积没有那么大，那现在在怕的是下礼拜，因为下礼拜那个焚风如果很强，可能又会烧成一片。那可是目前已经看到军方介入了啦，我已经看到那个大型的那个洒水的飞机开始出现了啊，这个真的相当离谱，因为1月7号就起火了，而这个飞机1月13号才介入，这个我觉得我觉得可能有些不是人为的问题，而是制度的问题。比如说你可以看到那个亚洲国家啊，包括大陆、台湾、日本、韩国。这种规模的火灾，第一时间军方就介入了啦，对不对？那美国可能还要算账，比如说你要联邦军队介入，对不对？那这个钱谁出？可能有这种问题哦，我跟你讲，所以我觉得那个 Newsom 可能就觉得我干嘛请联邦政府介入，我自己来处理啊。我觉得他可能低估了这个灾情的严重程度啦，或者是不想跟联邦扯上关系啦。我觉得可能有这种制度上的问题啦。那有一些可能就是洛杉矶市自己做决定，也不是州在做决定。可是这个市长真的相当离谱了啊！去年12月本来有一个消防设备的检查，他临时取消嘛，那预算砍掉1780万，这大家都知道啊。那反正就是发生了一些奇奇怪怪的决策啦，然后。断崖区那个 Palisade 那个水库没水，好几个月都没有人认为是严重的事啊，所以该怎么说呢？一连串的错误，一连串的错误，而且都集中在一个地方，这样，好像一次爆开，业力引爆。你可以这样说啦，karma 啊，那可是现在知道这个很大啊，所以军方有介入啊，所以现在就是怕那个风啊。不可控啊！那奥斯卡3月2号才举行，我认为不至于停办啦，不至于啦。奥斯卡有规定一定要在加州吗？有演艺学院在加州，过往都是这样。这样是。但因为还没有烧到那里啦，其实还是可以啦。我觉得这个你也不能够怪央视在播加州野火啦，全世界都在播啦。这个是巨大的灾难，而且加州是多富的州啊，加州的 GDP 是3.6兆美元，仅次于美中日德，第5大有钱的，如果他独立的话，排名第5，你搞成这样，而且各国移民都在加州啊，而且移民的人大概都是各国的中产或中上阶层啊，对不对？所以你当然会成为新闻，好莱坞被烧，这新闻多大，拜托。所以我觉得这个不是说，大陆特别去报道你了啊。其实我看 T 台也报道蛮多的，我们关注嘛，因为大家对啊，大家关心嘛。对，因为这火烧的真很大，而且台湾有很多亲戚朋友也在加州啊，是啊，所以大家都会关心啊，就这样了。好，我们接下来要请问是顺丰委员，是这样子啊，这个我看这场大火，我的感受很深，这个不是第一次发生，这是几乎这10几年来年年发生，而且越来越严重。那我们从来看看长江的水患也是几十年，面对长江的水患，一年的改善，所以现在长江水患几乎是可以被控制。好，日本是一个天灾很严重的国家，地震跟这个台风啊，那日本在防灾的部分，它做了多少的投入，让受损
可以降到最低的程度。那假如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加州这20年来面对每年会产生的山火，请问他们做了什么？反正烧了就烧了，烧了就没事嘛，烧完了就算了。这个没有想到这次烧了，简直看不到明天该怎么办了。换言之，站在一个治理的角度，政府跟人民之间的关系，面对这个必然来的是人民没有力量去防治，必须要政府用力来做的。长江的水患可以逐年到现在是可控的，黄河的水患是可控的，日本的最难掌握的地震也发现可以把它降到最低的程度。那唯独美国的山火也好，我们来看看它上一次的这个东岸的飓风，每一次飓风来就造成不可收拾的后果，然后救灾一塌糊涂。我可以讲了，这些防灾救灾，东方的国家比美国强太多，好太多了。那为什么他们不去做这些事？很简单，可能要做事先的隔离带，这个有环保的问题。可能要去挖湖，要去北水南调，这个也有环保的问题。那可能呢，要在这个森林的四周开始去储备很多，万一发生火灾，必须要储备的东西，这个也不行，这破坏了天然的美景，是不是这样子？我不知道。但是以加州这种白种的性格我看不，这个应该是非常非常的接近了。所以美国到了这个事情，影响国计民生的水跟电。在美国有什么特点？就私有化、区块化，所以它发生的问题，它没有办法全盘，就是全加州一盘棋，全美国一盘棋，全力救助来在这个危险，这好像变成洛杉矶跟加州的事，那其他人好像没事这样子一个隔岸观火，这身上好像没现在。而且，即使他们要全部救助，也不知道该怎么办。这个就是今天美国制度上已经造成了他面对灾难是很危险的。是翁教授，是确实就像盛峰委员刚刚讲到的，美国联邦制嘛，联邦制基本上各地就是各地为王，所以纽森的态度，刚刚亮哥也讲了，纽森的态度是一开始觉得他自己可以处理，后来发现不行。事实上，我们讲看加州的野火，真的最近这几年每年都发生，也确实如同我们放眼全世界各国，事实上每个国家的遇到的天灾都是尽可能的一次发生之后学到教训往下走。可是加州这几年其实并没有变得比较好，所以老实说，这当然有天灾的成分，但是真的没有人祸吗？其实很明显的是有人祸的，甚至是有政治的操作。现在消息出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我刚刚从美国回来，其实在美国的媒体很有趣，就是偏向民主党的媒体呢，会主要的报道的方向在于这是一场天灾，不得了了，焚风，这是挡不住的，谁都一样。共和党的媒体呢，强调的这就是一场人祸，这就是人祸，就是因为政府，就是因为政治人物无能，民主党无能，没有办法改变这些事情，所以天灾人祸其实都有它的成分在。可是可怜的是加州，我们知道美国资本主义社会，所有的火灾发生了，基本上以前大家的实际的想法就是有保险公司理赔。可是过去这几年，因为加州的大火太多了，保险公司纷纷退出，或者是提高保费，或者是不赔100%，就赔部分，现在越赔越少，所以才导致大家的民怨不断的上升。连民主党自己人呢，在加州都不愿意继续支持民主党，因为有太多的情况是政府的政策完全没有办法符合加州人民的需要。所以呢，也不要怪别人说好像共和党有一些，包括川普，有人说他很夸张的讲法。可是遇到这种事情，尤其在这种时代，难道这些事情不值得关注？而且怎么可能不拿来做政治操作？因为你真的有做不好的地方。那至于说整个刚刚我们也讲到了，美国的新政府呢，好像看起来很鹰派。我很快的说，鹰派的这些说法呢，我们在解读的时候会说对中鹰派，可是别忘了，对中鹰派他对内也有争取预算的原因啊。他必须要强调的是，我们有一个敌人。美国从冷战时期开始，常常就是必须要塑造一个敌人，否则国内的国会议员干嘛要给你预算呢？
就是因为有一个敌人，从俄罗斯，从以前的苏联到现在的中国，一定要有敌人，才有办法真的让国会议员愿意掏钱。甚至在去年年底的时候，中国的军力报告也特别的把2027年会攻台变成时间延长。为什么？因为如果不延长的话，国会议员会说，那我现在不用，来不及啦，我不用给钱了。所以很多的策略，当我们在看表象看到的对中鹰派，其实更多也必须要知美国政治人物在考虑的是什么？真的是看别的国家吗？恐怕看的更多的是我到底能不能拿到钱。好，钱也是一个关键哦。不过刚刚讲到民主党、共和党这个媒体的问题哦，因为加州州长纽森是民主党的，好，所以就会有这样的差别。好，我们接下来就要来讨论到，我觉得这是一个国际非常大的讯息哦，这终于战争有和平曙光了，等了好久。以哈停战，川拜两个人都有话说。我们看到这个停战42天，现在以色列跟哈马斯达成了停火的协议哦，在多国介入的协商之后，初步达成了停火还有人质释放的协议，1月19号生效。那有分阶段哦，第一阶段是停火42天，那以国从加萨也要撤军，哈马斯也要释放33名的人质。好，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跟拜登还有川普来通话，感谢他们促成协议方面的帮助。好，我们看到这个川普抢在拜登谈话之前，他先自己有讲哦，他说：“这个有关键的96小时哦，没有我当选，便没有这份协议哦。”急着邀功，他说：“如果他没有赢得美选，这个停火就不会达成。”好，但是这个拜登当然也有谈话嘛，他自己也要讲嘛，这毕竟在他任内发生的哦。那他讲完之后，记者就问他说。他要转头，就记者说：“这停火究竟是你还是川普的功劳？”他就回头笑一笑。好，我们来看这段影片。I can announce a ceasefire and a hostage deal has been reached between Israel and Hamas. Brooks, credit for this, Mr. President, you or Trump? Is that a joke? Oh, thank you. 好，这个是玩笑话吗？这个语气带点有点不太开心吧。好，当然也要看到，当然以哈停战是一件好事，问题就是乌克兰跟俄罗斯的战争已经快3年了。那现在还看得到停战的曙光吗？因为川普不是说他上任的24小时之内要来进行停战吗？但是现在好像说要延到100日哦，这有点破功吗？好，泽伦斯基也说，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大规模空袭，而且目标就是乌克兰的能源部门哦。说俄罗斯出动了70多架攻击无人机，包含40多枚的飞弹。那乌克兰国家的电网营运商也宣布7个州要紧急停电，包含的就是乌东的顿内茨克州。那现在乌克兰就前线就拉警报啊，因为他们看到说，这个富比士杂志也提到报道到乌克兰的军队，就是陆军第155机械化旅在前线是整个溃散的，而且让基辅当局蛮震惊的哦。好，我们看到这旁边就是乌克兰第155机械化旅这个战车哦，那促使乌克兰领导阶层做重大的改革，所以未来他们新动员的兵力将优先补充现有的部队，而不是用来组建新旅。但现在乌克兰跟俄罗斯在阿联酋的斡旋之下，其实各自也向对方移交了25名的战俘，还是有一些交换的条件。但问题就是说，到底什么时候可以停战是大家比较关注的哦。那我们看到上次交换战俘是2024年的12月30号，是各自移交了150人，那现在是25名。好，那阻止乌克兰加入北约吗？但是我们看到彭博也有报道说，普京的强硬立场跟川普希望尽快结束的意愿是相违背的，也可能让俄罗斯在谈判桌上面获得更多的筹码哦。所以现在川普可能还在打电话给普京说，赶快谈一下。好，那立陶宛的前外长则是蛮挺的哦。他说，现在看起来，这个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也让世界进入到一个核子扩张的时代，所以未来就不会存在非核中立的这件事情。这似乎也是在讲说，未来的这个情势会变得更加的复杂。好，但我们也看到说，中国大陆在欧洲这部分
有没有挺乌有一些状况。我们看到波兰总理他就说，我们将运用波兰在今年上半年轮值欧盟主席国的一个机会，要打破之前的一个僵局，帮助乌克兰快速的进入欧盟。哇，这个说法会不会也被修理啊？这个波兰的总理有这样的说法。好，但是德国呢，已经连续经济上面2年都是衰退的。我们看到它面临一个完美风暴，包含高昂的这个能源成本跟这个工业带来的冲击，那还有中国等主要出口的一个市场需求的疲软，还有熟练劳动力短缺的一个结构性问题。所以现在欧洲的经济，中国大陆是扮演一个关键角色呢。那因为德国经济一直被认为说是出口冠军啊，怎么现在看起来有点像是欧洲病夫了？逐渐的失去了一个国际的竞争力。还有我们也看到说，这欧盟理事长主席也有跟习近平来通话，这叫科斯达，他在14号跟习近平有通过电话，明确的表达欧盟的2大关切。那第一个是中国不公平的经贸行为，还有北京成俄罗斯一个关键的一个状况。那习近平在这个中欧的经济当然有一些共生的关系，还有剑指中国，欧盟要求成员国检讨高科技对外的一个投资案。好，所以看到现在以哈停战了，亮哥很棒哦，终于。没有了，这个只有第一阶段停战，它有期限的，它有期限，还是有一个最好的开始。我坦白讲，川普的吹牛是对的啦，就是因为他当选了啊。为什么呢？因为哈马斯认为川普会派美军直接打啊，所以你哈马斯不让步，你接下来就轮到美国跟以色列联手跟你打，你受得了吗？所以我坦白讲，主要是因为川普当选了，因为这个案子已经谈很久了，内容并没有变化啊。就说第一阶段，因为哈马斯手上大概还有100个人质嘛，那他就先放33个，那以色列就停多少天这样，可是哈马斯非常清楚嘛，如果人质全部都放完了，以色列就拼老命消灭你了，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就是。可是川普这个人就不管啊，他就到时候我就直接消灭你啊，所以我是觉得是因为川普当选，然后改变了哈马斯的计算逻辑啊，不然事实上提案没有改变啊。他觉得不可预测性比较高。当然啦，不，而且觉得他真的会干。我就觉得川普这个人是真的会出兵，那拜登是假的就拜登是假货了。拜登实际上同样的条件已经讲很久了，也支持以色列啊。都没有结果啊，那为什么川普一上来，大家就开始动了？因为觉得大家都觉得他是玩真的啦啊。那接下来当然就是俄乌战争啦啊。俄乌战争，川普就没有那么大的力量说要逼俄罗斯低头了，因为俄罗斯毕竟也是大国啊，所以我认为俄罗斯现在有两种想法啦。因为川普本来吹牛嘛，说1天就解决了。那现在加2个0啊，现在变100天啊。那我看接下来变成6个月了。我跟你讲啊，俄罗斯他当然有想到这一个，所以我认为俄罗斯接下来就是会做2种事啊。第一个就是我摧毁你的能源，因为至少到2月乌克兰都很冷嘛。那这个简单讲叫做官逼民反啊。你乌克兰的人民受得了吗？你们要不要起来，要泽连斯基下台造反，派一个人来跟我谈？这个是第一招啦。坦白讲，这个受难的都是乌克兰老百姓啊。可是他就这个就是战争嘛那第二个就是我们担心更严重的，就是他会不会直接打基辅了？哇，就是反正谈判也没进度嘛，我就逼你投降啊。而且我认为，那个涅伯河以东的乌东的大城市，包括聂伯城，那排名第4嘛，还有哈尔科夫，我认为俄罗斯都会处理。比如说哈尔科夫事实上是讲俄语的那我认为他就可以给你搞里应外合的北平模式啊，我就围住你嘛，然后看你要不要投降因为哈尔科夫俄罗斯不想硬打啦，因为那个是一个工业教育的大城，这样子我看会惹很大的怨恨而且都是讲俄语的，
所以我觉得接下来可能就是他会用不同的策略，然后把哈尔科夫、还有聂伯城、还有基辅做不同程度的处理。除非这个就是川普施压泽连斯基，你赶快给我上谈判桌，不然我现在看不到妥协的方案了。对，确实，因为像我们现在看到嘛，这个川普反而上任之后，有可能是加速了这个普京可能对乌克兰的一些投降啊，请他上谈判桌的一些状况的一个需求。好，我们休息一下，赶快再持续的带大家来掌握国际的最新情势发展。好，以哈有一个停战的曙光了，但是乌俄战争呢？哇，这打没完，人民很辛苦。我们问顺丰委员，这场战争，事实上结局都已经知道了，只是停止点是在什么时候？现在只是看俄国人到底要得到的是多少，然后呢，乌克兰要失去的是多少？现在你不发现乌克兰不会反攻成功嘛？这个大概已经是定案了嘛？那俄罗斯也不会仓皇的撤军嘛，都不会嘛。在既有的情况上，很可能以内伯河为界啊，将会分成东乌克兰跟西乌克兰这种命运，我认为发生的几率啊会非常的高，而且以内伯河作为一个自然的分界线呢，可能也是一个比较安全的一个部分。那至于乌克兰日思夜想进北约了，我看是不会发生。不管现在将来听田太先生说20年、30年，只要有这一题，俄罗斯是不会同意的。乌克兰在这一场的战争里面已经没有太多的发言权，就是说被逼啊，要慢慢被逼走上了谈判桌。那现在美国还会支持多少？现在看得出来，北约的欧洲的这些国家、西欧这些国家，还有多少力量可以支撑的这个乌克兰到多少？这个通通是充满了问号啊！所以在这一场情境里面，我们最简单的结论说，结局已经看得出来了，只是什么时候可以结束？那问题就来了，拖得越久，对谁越不利？对乌克兰人民越不利。就这么简单，拖得越久，乌克兰不会得到的越多，但人民呢，痛苦啊会越大。那么，假如大家都还有点苍生为念呢，真的想一想，悲惨的就是被耍弄、被戏弄的人民。好，战争真的是人民最佳辛苦啦。好，我们休息一下，持续回来。好，最后来谈谈拜登吧。拜登刚刚就转头说这是玩笑话嘛，看起来觉得他自己就是一个功臣啊。好，我们问翁教授。虽然是在拜登最后的任期之前呢达成这个协议，那拜登总统也觉得他自己的功劳最大。问题是我们很现实的，从纳坦雅胡的官方声明可以看得出来，看起来对拜登不是很友善。因为纳坦雅胡的声明里面，先感谢的是川普，先感谢总统当选人川普，然后在长长的声明的最后结尾的时候说 ，Also 我们也要感谢拜登。所以其实这是非常现实的，就是拜登总统虽然觉得自己功劳很大，一直都在努力，可是就像刚刚亮哥也讲到了，如果说不是因为川普当选，其实有很多的变数在盘算的过程当中，可能不会朝这个方向走。尤其我们看哈马斯最后接受一个卡关的关键，在拜登时期，他们不愿意放手，可是知道川普当选之后，他们愿意接受。接受什么？接受他的条约里面讲到，如果说以色列如果觉得不满意的时候，以色列可以重启用武力来继续重新开始战争。之前哈马斯是打死不愿意接受的，觉得如果主导权、重启战争的权利在你手上，那就不算是一个停火协议。可是同样的条文，现在他接受了，所以才有今天的停火协议。那我们就说，功劳到底是属于谁的？其实这就是我们说的拜登的时期，过去在外交的政策上面，包括我们在台湾，很多人都说好像有很多运筹帷幄，可是其实相对来说，真的是说的很多，但是能够落实，包括各国看都很难落实。